为了使印刷品产生特别的视觉或触觉效果，通常会加入不同的制作工艺。四种主要工艺组合而成，它们分别是烫金、镂空、特殊涂层、浮雕。烫金是把金银等金属薄料压印到文字或图形上，使之呈现金属光泽。镂空是指通过传统印刷刀板在印刷品上压制出各种穿孔的效果，现代也有通过激光切割的方法做出镂空的效果。特殊涂层是指在印刷品上添加 UV 光油甚至其他特别材料的涂层，使印刷品表面呈现特异的效果。增加涂层后的印刷物往往会有不同程度的凸起。浮雕是指纸面的图案或者文字呈现凹凸的效果，所以也被称为压凹凸。制作浮雕效果使用凹凸两套模具，把纸品放在模具之间，通过一定的压力，纸品就会变形，产生凹凸立体效果。这些工艺交互组合使用，加上不同印刷材质的变化，就可以产生千变万化的印刷效果。一张制作精美的印刷品，可能经过多种印刷工艺制作而成，就好像四色印刷、专色印刷、特殊涂层、浮雕。